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判断和眼光，你就抓不住这个契机。2011年，大陆建商冯仑带着台湾豪宅梦，看好小平顶鸟瞰淡水出海口美景，大手笔投资，却遭到当年的马政府吃了软钉子，投资胎死腹中。没想到却在520后起死回生。由大陆地产大亨冯仑所投资的万通豪宅，事实上从2011年到2014年，共计吸引了将近85位的大陆客有意买房。没想到内政部在2015年竟然寄出了所谓同社区不能超过10%大陆客买房这样的规定，导致44名富豪因为不服而提起上诉。没想到在2016年年底的时候呢，行政院竟然要求内政部进行重新审查。而就在今年，蔡政府巧巧的通过这批买卖案，让大陆客可以合法的来到台湾置产。520前对于大陆资金，民进党比谁打得还用力。如今法夹弯急甩，敞开双臂欢迎，只凭着一句没有国安疑虑。注意到有没有群聚营这个有国安顾虑？那最后的是认为说这个个案呢，所以不是在520，并不是说想跟对岸释出善意。你们要怎么解读？这是外界的解读。是否有意对大陆释出善意，企图融冰？叶俊荣左闪右躲，但购买的44名富商却是大有来头。人家不是说什么阿里巴巴一些。我们不知道，对住户隐私保密到家，外传包括阿里巴巴前副总裁梁春晓、卡雷投资董事陈胜伟、国安君泰证券总经理孙晓忠等重量级商界人士都是买主。民进党不惜打肿资格脸也要开放，被解读是递橄榄枝对大陆释出善意。谢东俊、张宇轩台报道。